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于 Sir。经过20多天的改造，这辆2045即将接近尾声了，现在已经开始陆续做收尾工作了。还记得这个大冰箱柜吗？今天把上边这个对开门的大柜子门也挂上了。不过这不是今天的主要任务，今天的主要任务是把所有门上的门锁都给它上上。这装锁可是一个讲究活，很多朋友在装修自己的露营车的时候，喜欢选择一些高端大气上档次的锁，其实这个选择是错误的。越复杂的锁，它的故障率是越高的，后期坏了以后，你想要再配上一模一样的是非常困难的。所以在选择门锁的时候，一定是它的构造越简单越好，那么这样的锁它的故障率是比较低的。而且在装的时候也是一个讲究活，它讲究经验和技巧，在装的时候一定要给它装牢靠了，要不然车辆开起来的时候那叫一个叮铃咣啷的到处异响，开起车来那脑子都是嗡嗡的。好了，咱们本期视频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对露营车有需求的话，记得联系我，我是于 Sir， 专业改造露营车10余年，这辆2045的改装过程我也会持续给大家分享。